咳嗽有冷咳、热咳之分，如果分不清楚的话，还有可能会火上浇油哦。风寒引起的咳嗽患者所咳出的痰色白且呈清水状，并不会粘稠，常伴随头痛、鼻塞、流涕、怕冷等症状。像这种情况下，咳嗽吃梨就会适得其反，因为梨属于寒凉性食物。如果寒性感冒患者再加上服用寒凉性食物，则是寒上加寒，当然会越吃越咳。而属于风热型咳嗽的患者，通常会出现咳嗽、有黄痰、口干、喉咙干或疼痛、有点火气、身体发热等症状。像这种情况就可以生吃梨来改善咳嗽，因为中医有所谓热者寒之的说法。当咳嗽迟迟不愈的时候，就会转成虚寒型咳嗽。中医有久咳必虚的说法，若咳嗽迟迟没有改善的话，往往导致正气虚弱，内在阳气不足，这样的话更不能生吃梨。不过可以选择川贝煮梨来改善症状。川贝是一味中药，入肺、心经，有化痰止咳、清热散结的作用。川贝与雪梨、冰糖并用，则起化痰止咳、润肺养阴功效，治疗久咳不愈、痰多、咽干、气短乏力等。如果秋冬季节的咳嗽，凉燥当令，燥邪与寒邪相间为患，侵袭人体，表现为干咳、流清涕。有这些症状的人，在煮梨的同时，可加入生姜、葱根，同煮5至6分钟，吃梨喝汤。葱根与生姜性温味辛，有辛温解表的作用，可去寒邪，与梨同煮，协同起到驱除凉燥的作用。如果你咳嗽有痰但量少，色黄或白，那么在煮梨的时候可加入一些陈皮或白萝卜，与梨同煮，吃梨喝汤，能够起到润燥化痰、理气止咳的作用。咳嗽不能吃的东西有哪些？1. 寒凉食物。我国的中医文化博大精深，中医认为，人的身体一旦受了风寒，就会引起咳嗽，而咳嗽的人就不能够吃寒凉的食物，这样的话就会伤及到肺腑，而我们出现的咳嗽多数情况下是因为肺部的疾病引发的，因此在咳嗽的时候千万不要吃冷饮，如果吃了过多的寒凉之物，就会加重身体的疾病症状哦。2. 橘子。橘皮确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但橘肉反而生热生痰。但是很多人误认为吃橘子能治疗咳嗽，其实这是错误的。橘皮能缓解咳嗽的症状，但是橘子会加重咳嗽，所以咳嗽期间不要吃橘子。3. 肥甘厚味食物。专家指出，咳嗽多为肺热引起，此时如果多吃肥甘厚味会产生内热，加重咳嗽，且痰多粘稠，不容易咳出。此外，咳嗽期间也不能吃油炸食物，油炸食品可加重胃肠负担，且助湿助热，滋生痰液，使咳嗽难以痊愈。4. 补品。人在生病的时候需要进补，不少人都是这样认为的，只有进补身体才能好得快，但是这种做法其实是错误的，这样的进补对疾病并没有什么好处，反而如果在生病的时候进补，容易给身体补进去产热，从而加重咳嗽。像桂圆、红枣在咳嗽的时候千万别吃。5. 甜酸食物。民间有生梨炖冰糖治疗咳嗽的习惯，这种吃法对咳嗽初起心咳是不妥当的，因为酸食常炼痰，使痰不易咳出，以致加重病情，使咳嗽难愈。因此，咳嗽不能吃甜酸食物，吃甜食也会助热，使炎症不易治愈。尤其是咳嗽严重时，苹果、香蕉、橘子、葡萄等都不宜吃。6. 鱼腥虾蟹。鱼腥对风热咳嗽影响最大，咳嗽之后进食鱼腥类食物会加重咳嗽，所以咳嗽不能吃鱼腥虾蟹等带有腥味的食物，其中以白莲、带鱼影响最大。7. 吃花生、瓜子、巧克力等，上述食品含油脂较多，食后易滋生痰液，使咳嗽加重。还有就是在咳嗽期间不能吃得太咸，吃太咸首先就会刺激咽喉部位，使喉部干痒想咳，其次吃的咸就会喝大量的水，然后身体的水分过多排不出也会产生痰，
加重咳嗽。